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家居风水方面的一些特点呢、啊。在办公室啊，办公室布置好了，可以这个旺财运和仕途。第一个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脚底下呀，放一个比较旺财的这种这个脚垫啊，脚垫，放一个旺财的脚垫啊，可以有利于提升自身的运势啊。特别是那些通过特别处理的，下面放一个五帝钱的脚垫啊，旺运的效果更加明显啊。再者呢，脚垫的选择上要注意这个颜色的选择啊，注意颜色啊。那么第二个呢，是前方也罢，后面也好啊，背后面也好，如果是对着墙角、柱子或者是尖角啊这种形煞的话啊，这种放一些这个艺术品的摆件啊，都会这个导致运势受阻啊，特别是健康上面的一些肢体的磕碰啊，视觉这个视觉视力眼睛不好的问题啊，更为突出。所以说，一旦宫位上处于这样的一个位置，一定要注意化解啊。那么第三个呢，如果是上方啊有横梁啊，顶上有横梁，绝对是会压住这个运势的，叫横梁压顶啊，导致工作事业上没有起色啊。如果是你的宫位上正好是处于横梁的下方，那么就需要化解啊。另外呢，如果是座位对着大门、对着过道啊，这个都是这种风水上的大忌啊，那么绝对是会影响到运势和财运的。因此呢，最好是远离上面所说的几种位置。好了，有关这个职业方面的、职场方面的一些风水啊，就分享到这里啊。这里是天阳玄机啊，我们来下期再见。